兄弟姊妹大家平安，今仔日是2023年11月初2。今仔日的经文是107篇诗篇，第1节到第7节，33节到37节。约书亚记第1章第1节到11节，罗马书第2章17节到29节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三角分享的主题是律法。最近因为咱拢讲到马丁路德改教，迄个主要的教义是迄个因信称义。保罗强调因信称义是因为这个法利赛人伤过分强调行为，并且主张行为就会当得救啦吼。保罗的主张伫罗马书第3章23节到27节安尼讲，因为所有的人拢犯罪，抵到上帝的荣光得袂着，不过对上帝所赏赐白白的恩典，通过基督耶稣完成的救赎，人通甲上帝有合宜的关系。上帝立耶稣做赎罪祭，通过伊的死，互人对信来得到赦罪。上帝用安尼来显明伊的义。伫过去，伊用耐心对待人，宽容因以前所犯的罪，要伫现今这个时显明伊家己是义。佮互信耶稣的人，甲伊有合宜的关系。那安尼，咱还有啥物通夸口？拢无。通靠啥物法则？靠行为是无？毋是，是靠信的法则。如果照着马丁路德所坚持迄个因信称义，就完全袂通强调行为的时阵，伊就认为讲雅各书无有价值。安尼看法如果是成立的是，圣经内面只要提到讲，恁着爱遵守我的律法诫命，就会当得到福气，就袂当被接受啊。因为遵守律法就是行为。雅各所强调的，其实称义了后的义行啦吼，爱行义。因信称义了后，如果无有这种三笃信的行为，被称作义的信就是死。这是雅各书的主张甲立场。律法是为着要执行来存在。律法是为着要遵守来设立，律法是因为人通常违背着这个规范来产生的。律法坦白来讲，就是一种用行为做要求基础的代志，所以人必须爱去遵守执行律法的规定。咱伫旧约圣经看见约书亚接续摩西，成做以色列人出埃及，成做因的领袖。因准备好要进入迦南地，但是更较重要的是，伊甲以色列人拢必须爱宣认，愿意遵守上帝的诫命律法。今仔日的经文约书亚书第1章安尼甲咱讲。上主的仆人摩西死了后，上帝对摩西的助手伦的囝约书亚讲：“我的仆人摩西已经死，但你甲所有的人民着准备好势，过约旦河，去我所要赏赐以色列人的地。照我对摩西的应允。”恁的脚踏过的所在，我拢要赐予恁。恁的领土要对伫南边的旷野，到伫北边的黎巴嫩，
对东边的大河就是幼发拉底河，黑人的全地，直到日落迄边的地中海。你一世人无人会当赢过你。我安怎甲摩西同在，嘛要安怎甲你同在？我一定袂离开你，嘛袂放杀你。你得勇敢壮大，因为你要带这个人民征服。我对因的祖先立誓，要赐予因的地。你一定得勇敢壮大，遵行我的仆人摩西所命令你一切的律法，毋通偏倒偏右。安尼，你无论去倒落，拢会事事顺利。你得常常读这个律法的册，暝日夜读夜想，互你遵行这本册所记一切的话。安尼，你的路就会平坦，事事亨通。我命令你，着勇敢壮大，毋通惊，毋通沦落，因为你无论去叨位，上主，你的上帝一定甲你同在。上帝答应约书亚，爱伊毋通惊吓，只要刚强壮大。但是相时，上帝要求约书亚必须爱带领以色列人遵守这个册顶悬所写一切的话，并且爱坚强，爱非常勇敢。咱搁再一解看第7节到第9节，上帝的话啦吼，你一定得勇敢壮大，遵行我仆人摩西所命令你一切的律法，毋通偏倒偏右。安尼，你无论去叨位，拢会事事顺利。你得常常读这个律法的册，暝日夜读夜想，互你遵行这本册所记一切的话。安尼，你的路就会平坦，事事亨通。我命令你，着勇敢壮大，毋通惊，毋通沦落，因为你无论去叨位，上主，你的上帝一定甲你同在。如果以色列人会通愿意遵守上帝的诫命律法，那呢，因就会已经准备好势，要进入应允之地，领受上帝的祝福啊！另外一方面来看，律法的目的是要爱互人拿来拿亲近上帝，绝对毋是用来看口家己。律法是为着要互咱明白是非对错，并且明白上帝的道路方向、准则以及上帝的旨意，毋是一种互人受到限制的规范，更较毋是得救唯一的条件。保罗安尼论到律法，安尼你咧？你自称是犹太人，倚靠律法，佮用上帝做看口。你明白上帝的旨意，有受过律法的教导，会晓得分别是非。你自信家己是伫甲失败的人带路，是黑暗中的人的光，戆人的导师，幼稚的人的老师。你想讲，既然有律法，对知识甲真理就有把握。你教示别人是安怎无？教示家己，你教示人毋通偷盗，家己有偷摕无？你讲毋通犯奸淫，家己有犯着无？你厌恶偶像，家己抢庙事无？你夸口有律法，家己有犯来侮辱上帝无？圣经有记载，因为恁的缘故，上帝的名伫外邦人的中间受亵渎。你若遵守律法，
隔礼就有价值。你若犯法，有隔礼就变成做无隔礼。无隔礼的人若遵守律法的规定，上帝竟无甲伊嘛算做有隔礼嘛？肉体无受隔礼，毋过有遵守律法的人会甲你定罪，因为你有律法的条文阁受隔礼，毋过颠倒违背律法。其实外表做犹太人的，毋是真正的犹太人。伫肉体所受外表的隔礼，嘛毋是真正的隔礼。真正的犹太人是内在的，真正的隔礼是心内的隔礼，是圣神的作为，毋是靠律法的条文。这款人受称赞，毋是对人，是对上帝来。基督徒应当完全接受律法的规定，对心底做，安尼就要得救，这是得救的条件啦吼。但是袂当将这个律法看作唯一得救的路径。咱就求主帮助咱活出诫命律法的使命。诗篇107篇第1到第7节。上赞上帝至善，恁着感谢上主，因为伊至善，伊的慈爱永远存续。上主所救赎的人，伊对敌手中所救赎的人，对各国、对东、对西、对南、对北，所组织的人拢着安尼。因伫旷野偏远的路流浪。找无啥通徛起，因也枵也喙焦，因的心神分去，因伫苦难中哀求上主，伊就透帮因脱离患难，伊带因行正直的路，互因到通徛起的城。伊互江河变成做旷野，互水泉变成做干燥的地，伊互肥地变成做咸地，这拢是因为徛起伫遐的人的罪。伊互旷野变成做水潭，互大地变成做水泉。伊互妖恶的人徛伫遐，互因去做城通徛起，佮种做田园，栽葡萄，得到丰富的土产。天父，感谢你的恩典，为着帮助阮会通活出得救的使命，想事法规律法来帮助阮。求主你帮助阮活出诫命律法的使命，无受到律法的限制。感谢祈祷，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求，阿们。